无私杂念，一诚显灵。二目守玄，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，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，子亥怀抱，经中贯日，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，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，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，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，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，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，分别义理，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，玩人丧命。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，视权入善，以富压贫，利令智昏。犯者反省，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肆虚弥，佛家一闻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，难处下手，文恶庄笼，稳道明聪。存阳醒察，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粗浮躁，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习，暗室无期。26慎独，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笑白水，一生洁清。名不伤察，直不逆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。语堂罪己，桀纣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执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误淡改，不有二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民得风。曾子三省，克逐悌己。黄香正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。
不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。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不得有嗣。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和睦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许有弊端，不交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宏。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经政廉明，一路福兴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振戈待旦，精进不懈。范言直谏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为尔，万世长存。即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信善，四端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，佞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
乐舞木匠京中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动墨三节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泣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路祖金功，何恐印证？奈何已逝，独钟一心。弓长子细，八卦芦荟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愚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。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四毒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境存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心安祥云。逢凶化吉，运灾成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圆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浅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无气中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96乾坤，彼岸红灯。亲哉勿乎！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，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，雾集土。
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颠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令36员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车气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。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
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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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感恩江老师慈悲，感恩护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位，各位护领位，各位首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再见喽。感恩，晚安，再见。